无色觉醒超越蓝绿白，人民都要过好日子。我们继续还要来看到，这回是新政府的内阁人士已经陆续出炉了。最新传出的人选就是总统府的秘书长林佳龙，经过了准总统赖清德的三次约见，终于是点头答应要接下外交部长一职。好，只是目前确定的名单摊开来一看，包含了内政部长、交通部长、工程会主委，全部都是新潮流系的成员，又或者是台南帮，因此引发其他派系的不满。像是政国会的中常委直接开呛，吃得很狠，应该要吃小口一点。前立委郑立文就分析了，包含了内政、交通、工程会这三个单位的预算其实都非常的多。好，赖清德就是要用自己人，方便未来选举的时候绑桩。外交的人才也很多，所以这方面我有跟赖副总统推荐一些人选。早上才说跟赖清德推荐外交部长人选，没想到下午就传出林佳龙点头答应。那他希望你在团队里，你有答应他不要脱队？没有脱的，我一直在团队，而且也会持续在团队中。据了解，林佳龙原本对520后有其他期待，但赖清德三度约见，说明未来外交工作重要性后，因此决定加入团队。郑国会派系掌门人入阁，但同派系中常委对于目前曝光的人选，直接开呛赖着体制。一两天跟我跟主席讲，他多啊？没有嘞，他会给人家讲吗？他会给人家讲吗？他退了，新潮流进了，就这样。你看卓荣泰一个人就不分区就四个安全名单，今天来做行政院长，假料有较凶哦，就假说出来。摊开已见报准内阁名单，内地内政部长刘世芳，渴望担任陆委会主委的邱垂胜，担任工程会主委的陈金德，都是新潮流派系。李孟彦虽然是苏文昌提拔人才，但过去也曾在台南跟赖清德共事过。你们觉得现在的新潮流有点太假了，告告？我想执政还是要超越个人、政党、派系。不满的不止郑国会系统，绿营其他派系立委私下透露，目前内阁安排清一色都是亲信或选战班底，被质疑是否不够厚道。内政部啊、交通部啊是预算最多，还有这个工程会，这一定要用他最信任，对于选举怎么样绑桩、怎么样分配资源，其实其他派系也不用担心啦，因为他毕竟还是有成千上万的位置可以分。位置没有好好分配，赖清德就得继续面对党内更多的大嗓门。记者李孟昌、张亮浩台北报道。好，现在传出的最新消息是呢，总统府秘书长林佳龙点头接下了外交部长一职。我们来看一下各界的评论还有看法又是如何。这个是媒体人吴子嘉有说，林佳龙出任外交部长，那么未来他进可攻退可守，还可以把现任的外交部长吴钊燮给赶走。好，因为吴钊燮真的是坐太久了。另外呢，政大国关中心的研究员严振声老师则是认为其实林佳龙他本身是靠选举出身的，一直都是在利用选举累积自身的能量，但是呢，出任外交部长对于未来选举的帮助恐怕是不大。不过呢，相较于一个舞台都没有，最后被大家忘记了，严振声老师则是认为林佳龙现在只能够降格求位。对林佳龙来讲，我觉得他是一个选举出身了，他认为靠选举就可以累积能量，可是没想到台中市长败了之后，然后新北市长败了，就是你现在在要还是要靠选举才能够就是我觉得民进党就是一个靠选举出身的，那现在没有地方位置了，那你下面要选举，可是你要维持你的温度，那也只能靠这个外交部长这样的一个位置。可是说老实话，外交部长很不适合这个做选举用啊，因为你根本跟国内你的选民的那个连结是差很多，不像内政部长，不像经济部长，你有很多的就是可以，我们讲说发糖果的地方啊，就是可以照顾到你想要照顾的选民，外交部长大概照顾不到啊，所以唯一的就是说，外交部长可以让他维持一个温度，但是你说透过外交部长来选，我觉得真的就是降，他真的是叫降啊，去做外交部长，政治人物很怕被忘记。因为下一次选举的时候说林佳龙 ，Who is 林佳龙？那就是因为太久没选，然后而且他被记得的是两次选举就是意思是，你是现任者输掉台中，那个已经很丢脸了，然后你在大新北输了蛮多的，所以他现在要我在想，他一定在
思考我到底我的未来在哪里，那可能就是说好，如果我外交部长做好，我再回头来再去做国安会秘书长，再去做行政院院长，希望能够有这个机会吧。我觉得他选举已经很难了。好，准总统赖清德呢，在这个时候传出内阁人事布局，国安会秘书长顾立雄已经被内定为国防部长了。我们继续再来听到，这个是美丽岛电子报董事长吴子嘉就说，顾立雄目前还是鲍派的国防部长，据说可行性很高。他认为呢，顾立雄会当国防部长的原因只有一件事情，就是因为要呼应邱国正的儿子卷入了桃色纠纷，被人家爆料。国防部呢，其实这段时间的内部斗争非常的激烈，腥风血雨。在这种状况之下呢，才要推出一个干净一点，还有跟是非无关的人去当国防部长。这个是吴子嘉他的分析解读。好，我们再来看到哦，现在还有人透露，卓荣泰他的师父就是驻日代表谢长廷，已经被考虑安排去司法院当院长了。因此现在呢，大家就觉得说，被誉为皇后贞操的司法独立性，恐怕接下来也会面对挑战。当然现在赖清德的新内阁人士陆续曝光，传出的是法务部长将会由现任的北检检察长郑明谦来出任。但是他过去最具有指标性的就是办林姿庙的涉贪案，还有起诉高虹安的助理费一案，因此也引发蓝局方面的质疑，难道说就是因为帮民进党打击政敌所以才高升吗？赖清德新内阁人士再曝光，北检检察长郑明谦传出将接任法务部长，更与赖清德渊源已久。2004年赖清德当立委时，因为指责别人逆向行驶，当时承办检察官就是郑明谦，还对三名嫌犯求处重刑。曾经主动的对赖清德表达效忠，这点非常重要。哎呀，身获正刑。他以前在台南市长的时候，就要求对他个人保持高度的忠诚。郑明谦除了当过台南地检署检察长，在廉政署长任内调查林姿庙的贪污案，地检署任内更起诉高虹安的助理费案。但有人质疑，相对 NCC 主委陈耀祥涉渎职案，他却碰都不碰，难道是因为颜色对了，所以升官也快速了吗？这个不奇怪了哦，当初起诉马英九的那几个检察官，统统高升了。法务部已经慢慢的变成统治者的政治打手，只要对政敌起诉有功，就给你高升，要为政党服务，这是很悲哀的。郑明谦的好同学就是现任检察总长，也是小英的爱将邢泰昭，被蓝营贴上靠着打马一路扶摇直上的标签。赖清德执政能有新气象吗？华联大地震，身为总统的蔡英文到第八天才去看灾，还说是因为怕总统危安增加地方负担影响救灾。但各界嘲讽赖清德可是大地震当天下午就立刻前往灾区关心，等于用行动打脸蔡英文，因为危安根本不是理由。新政府520就任，各界期待赖清德摆脱蔡英文时代的陋习和包袱，能够迎来崭新气象。记者中央的郑俊彦 SNL 组台北报道。太阳星全效克斐尔益生菌，我吃了两三天，最明显的感觉是睡眠品质竟然变好了。睡得好，让我整个人工作更专注，心情也变得更稳定更好。因为太阳星全效克斐尔益生菌，才让我认识到克斐尔益生菌，它是由多支菌种的益生菌所组合而成，不仅能够维护消化道机能正常运作，还拥有多种有益健康的保健功能，相当强大。你知道吗？有台大教授专门研究它，称它是神仙的礼物。上千篇的国际研究证实，克斐尔益生菌不仅帮助肠道健康，肠道菌透过肠脑轴影响全身器官，所以维持肠道菌丛的平衡是解锁身体健康、精神健康的钥匙。对帮助睡眠、维持好情绪真的很有感，也因为这不是药，有季节敏感、代谢困扰、关心恶性细胞风险的好朋友，选择太阳星全效克斐尔益生菌，做好日常的保养，身体健康没负担。每日克斐尔，时刻美好 ，Good feel feel good。请上快点购健康下单，输入推荐代码有额外的折扣。